你们都先手，太爽了吧！一样的欸。如果这把拿南湘光一郎来玩一下，换个人兄弟，他是叫我换别支是不是？有他什么软红哦，还有腰吗？我决定要拿补扣猴出来玩。潮旗开采。确定踩得到呢。一定是刚刚那长谷川被他们队友念了。啊，拿长谷川出来都盖不到。啊，拿什么长谷川？拿潮旗就好了。哎，我的，放错支了，干，应该要放，我知道他有传球，要不，你射了射了，没不要怕，我给你好了。解套了，这么棒棒，没关系。你看，你有那个好，我换防好了，这样我可以用跳步追，比较舒服一点。早了一点，姐，哎呦，进了。踩到了，但也是进了。姑姑，还是空位啊？所以有没有潮起？没什么。哇，软脚有在吹。别在意，对呀，那自己开关用这个，这台车浪费了一下。坚，什么 ？Q 不 Q？Q 不 Q？ 我打。看到了，干，被拉到了，差一步。慢了一点，应该给的早一点。
干你娘白痴游戏。灌死他，走。哇，才到了说。不要用帽子。你差不差一分多钟，时间也早。才到。五扣猴。啊。但我以为是那个，我以为他三呢，先占了一个三点。被冒了，好捡。五个篮板可以吧？不要再说没篮板球了。射了，再扣一个。超级的，你然后你就变很强。对啊，他们少一个能盖啊，然后那个可以吧？我是篮板，跟鬼一样。